咁样个人要下下，你看我个人要下下咁样啊。我这咁样大只水的，我今天就大只水的就对啦。食落口卖八十两只，卖百五三只，后来开你一次两百块就对啦，两百块还有人要多吗？你四只后来两百块，这五只后来我这边两百块够了，要两百。咁样两百块够人要吃下下两百块，这咁样无人要吃哟，肥老板个个人话太严重哦。你买只咁样啊？听无？对呀、啊。家己一个食无食，挂好个啊，透早上就晚暗时啊，照花灯宵夜啊，暗时才搁无。我这一两百块，我两百块，两百块我两百阿伯阿你好吗？你好吗？好啦吼，嘿啊，哎，落架啦，落架啦。两个串，送你串。来来来，剩只两只好来啦，这三只好来，四只好来，两百好来。我今天剩只两三个尔啦，该使好袂袂。我好来啊来啊来！对，好，这鸡腿我先照一下，这鸡腿我照一下，靠背，都落啊皮了，啊都落啊都夹臭了而已。啊，来，蚵仔，这啦，一包一斤重啦，蚵仔一包一斤重，一斤都好袂济，卖两百几块，这包摕着摕偌济，当然这无一斤啦，咱讲真嘞，这无一斤啦，这两包蚵仔一包摕到定偌济，我无下只讲，实在无超过一百块啦。这两包后来开两包啦，我这只只三包后来啦，三百块人要来，三百块有人要多吗？三百块，三百块无人要来哦，其他包又过来，两包了，两包啦，两百啦，百块有人要来，百五了有人要来无？百五够人要来，啊，这三包两百块啦，较紧啦，两百块人要吃，两百块，这蚵仔两百块够人要吃，两百块，蚵仔这三包拢是两百块够人要来，两百块。蚵仔两百块有人买啊？蚵仔两百块有人买无着的啊？你这蚵仔大粒的啊？这只大粒水的，你像讲六包买无着，买着四包的啦。贵，太贵了，很夸张，太贵了。一百块在市场上买，我们公司才八千块。啊，这蚵仔够人买啊？无两百块，蚵仔两百块。蚵仔这三包拢平，两百块够人买吃啊？等于这只蚵仔少蚵仔两的啦，蚵仔面、蚵仔饭啦，凊彩给你熬袂煮啦。我这只两百块有人要吃无？这三包两百块够人买啊？蚵仔够人要吃啊？阿姨，你敢要吃蚵仔？食只米浓的啊？食只米浓的敢要？啊无吃只咩？恁老公吃啦，吃冻浓啦。啊，你要怎食？好无啦？哈？你等一下，他在里头。我跟这等我走。那再来撞两块的，那个大树那会有来。我要跟你讲啦，你做安咯？伊讲若食这奶重要，就要去大树买药啊。我连个大树买还贵起来。我讲真嘞，我讲真嘞，你食不够多，食较侪就好啊。啊，你食伤侪有缺点哦，会病去咯。来，这鸡腿啦，这鸡腿好棒棒脆啦，这吃的好棒棒啊。外口一斤卖偌济？外口一斤卖四啊五块。这两斤要来啦，这斤要来啦。我这只，这五只，这六只要去啦。开三百啦，有人要吃无？六只鸡腿三百块，有人要吃啊？三百块，三百块安尼就卖啰嗦啦。这八只要来，三百块有人要吃无？三百。二啊五，我这只尔，两百块就好啊，两百块啦。八只啦，这九只要去啦，我这只这十只要去，两百块就好啊，两百块啦。来，好，停车。来
无钱啊，我头先开三百就无钱。来，来来，还佫有人要啊，两个，
三支啦，四支哦，卖100块，哎，这袂歹食，这这边最好食啦，四支啦，六支哦啦，八支啦，六支哦啦，100块啦，不少钱啦，鸡胸，这个很好，这个真的很好。我中秋节去烤肉，我有发过我皮香啊，我一个人哦，十几啊，这是真的哦，十几了，然后两台有人要的，然后两台。用这个啦，用汤去弄好了，用这个用汤去弄好了。发生过一次失败的方法，还有人家来一点，